小飞棍来呢！趁对面打小龙团，我们偷偷救义父，救完义父马上出来守二塔。对面这群家伙也是没赢过，连吃带拿的也太过分了。我们先把他们赶走。这时候小龙还没打，那他们应该没空管我们，让队友去挨打，我们赶紧拆一塔。我们留着爆破拆二塔。No。阵中路没人，我们赶紧拆塔。哎呦，哪来的飞机？我们先把他赶走。小飞棍来呢！这小炮也真够恶心的，趁他偷我们二塔，我们赶紧把队友扔进去。对面回来人，我们就撤，我们不贪。队友往上路靠，那我们就去下路推。这该死的飞机怎么老是跟我们过不去？哎呦，这人想干嘛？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不亏。挂靠上路什么情况？这下完了，大龙有麻烦。那我们赶紧飞过去看一下。我吹，算他跑得快，趁他们少人，我们赶紧中路推。让他们打架，我们只管拆塔就好了。还飞到嘴上了，简直欺人太甚。不过这小丑也太恶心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应该稍。哎呦，我们还是轻敌呢。这群家伙也真是没赢过。哎呦，就一座塔，至于吗？还有2个在上边，我们偷偷绕过去包抄他们。对面支援也真够快的，我们扫描没了，那就不去挨打了，扔个大招就当是支援了。哎呦，队友都死光了，这一追才过来。这样下去不是个办法，趁他们打架，我们先把中路水晶给偷了。还好他不是河道那个剑魔，这小炮也真够恶心的。他拆我们二塔，我们就拿他水晶。拆完赶紧把队友扔进去。等他跳过来，我们再吹。可是对面也快复活了，那我们打个爆破再走。溜了溜了，这下完了，吃个果子脾气这么大。让你撬我菊花，这下好了吧？对面没打野，大龙我们随便拿。拿完大龙，我们下路推。他们都在上边，那我们先把二塔拿，让队友先挨打。我们拆完二塔，继续拆高地塔。他们好像都出去了，那我们。Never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Scout's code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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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, 3, Scout's code. Code.